乒乓乓，该送到一个海鲜线，我也加了退休工资在，整整105块，不高。所以从今朝开始要改口在，退休工资3700，变成退休工资3800。别个侬也发现一个问题啊，就是你企业退休工人的工资，加来加去，总归发觉事业单位一个领头，加来加去，看见卖30块一斤的菠萝蜜，或者还一衣三吐司，看见3000多块的一件的洋馒大鸡，或者还轻轻捡个默默的个绒绒头，即使面对噼里啪啦丢下来的房价，还是在烂铺山里向缩缩。同样上个工龄，同样为社会做出贡献，同样辣海党的领导下头，发自你不够努力，这还怪你手里没权力。趁着谁也待着，你好阿爷毛，阿三弟阿爷八，袋袋里别哒哒，哪背？小大姐，你怎么又来了？那个是我屋里向搂搂呱呱啃出来的，来看看还是交通的。我先给你测一下再说。这个是铂金，这是18K，这是银的，这是999金，这些我们通通都要。我给你算个总价。姐看一下这个数。哎呦，你甚至个阿三弟啥刚才？猜，一场没差个么子，我推背一点点都看。这些都是宝贝呀、从玉溪黄金出来，往南面，这个鸿门剑谁是寿司当中的烂水部门？因为从古到今，谁是苏州60门里向最没人气的地方。来份个普氏酒的辰光，但是把个红卫兵三将累脱个呀，阴差阳错，成为苏州唯一办剩下来的古人门。所以讲，任何事体侪有那个两面性。退休工资3800，辣进口到位的人群，抽查单位工业家，说不定比事业单位退休的人活得长。小红书